欢迎收听。我们今天呢要来聊一个，可以说是一场高风险的心理游戏。哦，心理游戏。对，只不过我们的赌桌是115学年度的大学申请。然后我们要解读的牌局就藏在数据里。没错，就是藏在台湾大学6个特定科系的利息数据里面。是的，今天我们就像一群数据侦探，要从这些看起来很冰冷的数字中找出一些人性的轨迹。那我们要探查的对象有哪几个？这次聚焦的科系有农艺学系、生物环境系统工程学系、农业化学系，还有森林环境暨资源学系、动物科学技术学系，以及最后一个农业经济学系。好，那在我们真的翻开这些档案之前，有几个行话要先搞懂。对，一定要先对一下频道，不然等一下会听不懂。第一个就是序位，这个词我们会一直提到。序位，对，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就是你在全国所有考生里面的一个战力排名。战力排名 ，OK。对，所以如果一个科系它的序位数值是5000，那就代表说全国前5000名的考生都有资格来挑战这个系的第一阶段。这数字越小，门槛越高，越难。完全正确，序位数值越小，代表战况就越激烈。了解。那另一个关键词是填报率，这个听起来就更有人性了。对，填报率就是看在那些有资格的强者里面，到底有多少人真的敢来填这个志愿啊。所以这反映了一个科系的热门程度，还有考生的心理预期。对，当然啦，关于这2个词更深入的攻防策略，我们在之前的资料中有非常详尽的沙盘推演，你可以去参考一下。好的，规则清楚了。但这个游戏里还有一个可以说是最大的变数，就是钟摆效应啊。钟摆效应，这个就是典型的群众心理。怎么说？简单讲就是某一年申请变难了，序位数值变小，大家就被吓到了。于是隔年很多人就因为害怕而不敢填，结果反而让申请变容易，序位数值就变大了。然后在下一年，大家一看，去年好像很简单哦，就一窝蜂又冲进来，结果又变难了，这样来回摆荡。就像市场上的追高杀低，完全是人性。那这个效应背后更复杂的原因，我们之前的资料里也有完整剖析。对，所以今天我们的任务就是要来看看这个钟摆在这6个科系里到底是怎么摆动的，还有没有人胆敢打破这个规律？没错。最后一个行前提醒哦，我们今天提供的所有115学年数据都是基于历史资料的推估值，所以这算是一份战情预测报告。可以这么说，等到学测成绩真的揭晓之后，我们会再有专门的分析，教你怎么用这些序位去精算出各个关卡的积分落点。而且牌局里好像总会有一张鬼牌。对，就是超额筛选。这个我没办法预测。是的，那张牌我们无法预测，因为数据没有公布。但到时候我们也会讨论如何根据局势去猜测这张鬼牌可能带来的影响。好了，基本概念都理清了。侦探们，我们开始办案吧。好的，那我们就来解开这些数据。先来看2个最乖、最照剧本走的案例：台大农艺学系和生物环境系统工程学系。农艺系可以说是钟摆效应的教科书了。完全是，你去看它的数据，从110到114学年度，那个序位数值就是很规律的，一大一小，一大一小这样跳吗？完全正确，就是大小大小这样在跳动。你看哦，112年序位数值冲到14404，哇，14404，这个数字很大哎。非常大，意思就是那一年申请相对来讲变容易了。然后呢，这个数字一出来，对，可想而知，113年大家就疯狂涌入，序位数值立刻被压缩到9462。哇，门槛大幅拉高。没错。所以这就像一间热门餐厅，去年听说不用排队，结果今年大家全跑去了，队伍排到街口。形容得很好。那想当然，114年大家又被去年的长队伍吓跑了。正是如此，114年钟摆又当了回来，
序位数值放宽到11240，又变回了那个不用排队的状态。这个模式非常清晰，对就是一个很标准的南一年、易一年的循环。对，是的，既然剧本都写好了，那115年，也就是今年，我们应该可以大胆预测了吧？是的，基于这个模式，因为114年是个低点，申请较容易，我们高度预期115年钟摆会荡回来。申请热度会升高，对，序位数值会变小，难度会再次提升。我们推估它的水准可能会比较接近113年那个大排长龙的状况。所以如果我们要画靶心应该在哪个数字上？我们对115年农艺系最终筛选的序位猜想值是10052。10052，对，这个数字就是你要盯紧的关键，意思是你大概要挤进全国前10000名左右才有机会通过最后一关。了解。那另一个乖宝宝，生物环境系统工程学系，也是演一样的剧本吗？可以说是同一个模子印出来的，真的。哦112年序位数值很大，来到11143是一个机会年。果不其然，113年就反弹，数值缩小到7后180，变得很竞争。然后14年又荡开了，对，数值就变大为9393。所以15年的预测也是复制贴上。我们的推测是相同的。去年相对容易，今年热度就会回来，序位数值会变小，申请会变难。也是向113年看齐。对，我们同样推估它的水准会向113年看齐。那这个系的魔法数值是多少？生物环境系统工程学系，我们对115年最终筛选的序位猜想值是7492。7492。是的，这个系是2阶段筛选，最后的决战点就在这个7500名左右的序位上。好的，我们刚看完了2个完备的钟摆，但如果这个钟摆的绳子开始松了，摆动的幅度越来越小，会是什么样子？哦，这就带我们来到了农业化学系，它的故事就更有趣了。这是一个非常敏锐的观察。农化系虽然也有钟摆效应，但最关键的趋势是它的振幅正在缩小。振幅缩小，换句话说，这个钟摆好像快没电了，摆得越来越小力。所以意思是它的数据图表画出来，那个高低峰的差距一年比一年小，像个慢慢要停下来的秋千一样。形容得非常贴切。你看哦，111年和112年的高低点，序位数值落差大约是1600。但到了113年和114年，这个落差已经缩小到大约1200了。哦，这个摆荡趋于平缓的现象，代表市场对它的认知越来越稳定，也让我们的预测需要更细腻。在这种温和摆荡的趋势下，115年会怎么走114年是处于相对低点，序位数值较大，所以我们还是预估今年会反弹。申请变难，序位数值变小。对，但重点是考虑到振幅缩小的趋势，我们不认为它会像以前一样剧烈反弹。所以会反弹，但不会弹那么高。没错，它的水准应该会高于过去5年的平均，但同时会低于113年的那个高点。听起来是一个更成熟、更理性的市场反应。那推估的数据弱点呢？我们对农业化学系115年最终筛选的序位猜想值是6059。6059。对，这是一个比较温和的反弹预测，反映了它逐渐稳定的趋势。好，从典型钟摆到趋缓的钟摆，接下来这个科系的数据走势根本像在演一出8点档，完全不照剧本来。哈哈，你说的是台大森林环境暨资源学系吧？没错。这个科系的模式确实非常特别，堪称经典案例。我们来还原以下案情。好，111年，它是一个高点，序位数值很小，只有7606。按照钟摆效应，112年它确实荡到了低点，序位数值变大到12801。到这里都还很正常。但关键的转折点出现在113年。对，113年发生了悬案。哦，发生了什么事？按照规律，113年应该要强力反弹，序位数值要大幅变小，但结果并没有。它没有反弹，它的序位数值只缩小了一点点，来到11987，仍然在一个相对容易的低点。所以这个该反弹而未反弹的现象，就像一个被用力压住的弹簧。完全正确。然后这股能量在114年一次性大爆发了。是的。114年，这个被压抑的弹簧猛然弹开，序位数值直接被压缩到7277。
7277，这是6年来的最少底，也就是申请最困难的一年，可以说是一次延迟的，而且力道加倍的中百回档。哇，这太刺激了！在创下6年来最难的记录之后，115年呢，大家应该会被这个数字吓到魂飞魄散吧？理论上是这样，经历了这么一个恐怖的高点，今年115年很有可能会大幅摆向低点，也就是序位数值会变大很多，申请变容易。对。不过，来源资料也特别提醒我们，不宜太过乐观，可能还是有很多勇敢的人。综合判断后，我们预估的序位大概会在10110附近。所以，即使预期会变容易，但可能也不会荡回到像112年那样的谷底。是这个意思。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说明钟摆效应虽然是大趋势，但人心难测，每一年的力道和时机点都可能出现变数。了解。这个科系是单一筛选，所以我们对115年的序位猜想就是10110。好的，从一出8点档，我们来到下一个案例——台大动物科学技术学系。它在114年也出现了不按牌理出牌的状况。对，这个科系也很有意思。从110到113年，它的钟摆现象相当规律，11年高点，112年低点，113年又回到高点。剧本走到这里，114年理应要荡到低点，让申请变容易。但是它没有。它没有。对，114年的序位数值是6461，只比113年的勾点6084稍稍变大了一点点，所以它仍然维持在一个非常竞争的高档区间，完全没有如预期般荡到低点去。这等于是连续2年都维持在高档。这对115年的预测有什么影响？是不是代表这个科系本身的热度或价值有了结构性的提升？这是一个非常合理的推论。当一个科系连续打破钟摆的低点预期，维持在高档，可能就代表它的市场地位、考生的认知都已经提升到一个新水平。这让预测变得比较棘手。对，但合理的预期是钟摆的能量还在，所以今年115年它可能会比114年再低一些，也就是序位数值会再变大一点，朝着比较容易申请的方向移动。是的。好的，那在这样一个新的平衡点上，推估的数据是多少？我们对动物科学技术学系115年最终筛选的序位猜想值是6988。6988，预期会比去年容易些，但可能已经回不到过去那种大幅摆荡的状态了。好的，看完了各种心跳加速的摆荡模式，我们终于来到今天最后一个科系——台大农业经济学系。这个科系展现了另一种完全不同的样貌，那就是稳定，稳定到几乎有点无聊。没错，稳定就是这个科系近年来最大的特点，而这在充满变数的申请游戏中，本身就是一种非常珍贵的资讯。数据显示，它在经历了早年的摆荡后，从111年到114年，连续4年，它的最终筛选序位一直稳定地维持在5200到5900之间，波动非常非常小。对，非常小。我看一下数字：5530、5232、5898、5630，这简直像一条水平线，对不对？所以最合理的推断就是，别去期待任何惊喜嘛。完全正确。当一个科系连续4年都呈现这种稳定态势时，代表它的市场定位、考生的认知都已经达到一个平衡点，不容易再有剧烈的钟摆效应。可以说，想读这个系的人数跟这个系能提供的位置达成了长期的默契。就是这个意思。了解。那他今年预计的落点是多少？我们对农业经济学系115年最终筛选的序位猜想值是5687，正好就落在过去几年的稳定区间内。它的2阶段筛选序位我们也预期会维持稳定，分别是10226和5266。好的，非常清楚。今天我们深入探查了台大这6个科系，可以说看尽了数据背后的人性百态。对，我们看到了像农艺系那样典型的市场情绪钟摆，
也看到了农化系那样区域理性的和缓摆荡。还有像森林系那样出乎意料、累积能量一次爆发的戏剧性走势，以及像农经系这样处变不惊的稳定状态。这些模式啊，都为你在选填志愿这场心理战中提供了非常有价值的参考。但在结束之前，我必须提出一个最后也是最重要的提醒。是什么？你必须要明白，选填志愿终究是一场赌局。这个观点非常重要。我们做的所有数据分析，就像是算牌，对，是在大幅提高你的胜率，给你一个强而有力的工具，但它绝对无法保证你一定会赢。完全是这样，因为最终的结果很有可能只因为牌桌上少数几个人在最后一刻改变了他们的出牌策略，就足以让整个牌局翻盘。没错，你以为的低点，可能因为太多人跟你想的一样，反而瞬间变成了兵家必争之地。这就是赛局理论最迷人的地方。关于为什么会发生这种意外翻盘的现象，以及一些血淋淋的实际案例，我们在先前的资料中其实有更深入的探讨。对，强烈建议你去复习一下。所以最后我想留一个问题给大家回去，好好想一想。好，就是说，当你拿着我们今天分析的这份数据，你觉得自己好像掌握了胜利方式的时候，觉得自己稳了。对，你稳了。但你有没有想过，全国到底有多少人也正看着一模一样的数据，然后想着跟你一模一样的那个所谓的反向操作？哇，这就不是数据本身的问题了。对，这场赛局真正的变数可能根本就不是数据，而是我们所有人对数据的那个集体的反应。